这里是书中所说的神尊传承空间，一个脱胎境的菜鸟也能进化的试炼空间。 有意思，一个脱胎境的菜鸟，竟然拥有元神。前辈，你口中的元神，想知道，通过我的试炼再说。水摇落影，天转月明，便是你的试题。 是我体内那玩意儿，有人被吓到了。 现在亮出你的神尊根基。 可真不是盖的，要是中一箭，不死也得残。
让他们恢复意识才行。雷霆大扇！孟师弟，没事吧？孟师兄，我见过你，你是七月他们院的吗？叫杨大庆。孟师兄好记性。受伤了？是啊，被一头虎妖抓伤了，让孟大师兄见笑了。先找个安全的地方吧。谢孟师兄。道远弟子的剑，这家伙竟然能口吐人言，这是一头妖精级的妖怪。妖精可相当于无漏境的高手。真是下了血本，小猫咪遇到我死你倒霉。雷闪化秋风改，雷霆大扇。